台北市卫生局抽验这菜色最高的农业量，这51件当中，就有13件无合规定，韭菜花占4件是上介济。其他也有亲像高赞塔，也是咸桥啊等等，拢已经有要求业者都爱落价。这餐厅非常态，上好西施就去用着这款产品，业者是答应讲会甲供应商换掉。 各红分市场采购要摕出来人做暗顿，对北港来的李律师，登记第3地采收蔬果，对安怎拣是真有一套。水果要无用啊吼，就爱有白皮啦。伊迄钻药啊铺落一罐顶哦，伊是咧钻糖袂，甲你装空好看。府市卫生局公布今年4月新鲜蔬果残留农药的抽验结果，结果验出13件无合格，违规的产品包括韭菜花4件，高赞塔番茄啊分别有2件，另外有葱啊、莲雾、葱黄、木瓜等等农药超标。其中 BB 等推荐的上好素食，红验出高赞塔违规，业者发声明，红通知了后，随着通知这个厂商的工会，另外找3地合格供应商直接采购，目前供应的拢是检验合格的产品。非常台天母店是使用着超标的高赞塔含葱啊，业者讲已经替换不了，而且换供应商。讲到采购实在拢伫合法的产销中心嘛有家己体检，但嘛是正歹达到国内法规要求极微量的标准，会持续研究更较有效精准的检测方法。那比较特别的话，既然有看到9层塔里面也有3种的农药残留，不过大说这3种农药残留话，以毒性来说，它是低毒性的。我们建议会用那个流动的清水净洗或者是冲洗即可啦。表面比较有一些凹凸不平的，像苦瓜或者是一些黏物等等的，可以再适当的用那个我们的暖毛刷吼，就进行那个刷洗啊。这摆无合格的商品嘛出现伫咧市面的蔬果行含超市这通路，拢已经落价。农业试验所表示讲，要降低农药的残留，上好是倒清水冲10分到15分。有地头的水果嘛，建议先洗了后再甲地头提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